草蜢嘅演唱会嚟到第三场，继续以劲歌热舞炒热全场气氛。继头场容祖儿喺观众席隔空同草蜢合唱之后，呢晚轮到郑欣宜惊喜上台。女神上嚟唱歌啦！叫欣宜上嚟唱歌好唔好啊？好唔好啊？有预备噶，大家有预备噶，我哋。我哋搵人带你落嚟好唔好啊？喂，我哋叫欣宜，欣宜，欣宜。妹妹，喂，俾多啲掌声 Joyce， OK？ 我要最超巨型嗰啲掌声，超巨型。Hello， 大家好。不过你咧就唔准除口罩嘅。OK。系啊。冇问题。好，辛苦你啦。我用我对眼睛。做眼睛 OK。除了有女神出巡之外，今晚在台下做观众的伍咏薇都企晒起身跳舞劲嗨，还有卢海鹏、江欣燕、姜大卫、李琳琳夫妇来捧场，整晚气氛高涨。在 Encore 环节，草蜢就应歌迷点唱送上师傅梅艳芳的 IQ 博士。